小小咪，又到我们的故事时间了。今天要讲什么？星期漫画。这其实不是故事哎，这是那个 EBC， 就是台湾的东森电视台出的一些教材，有这个注音的《波波魔魔法书》，然后还有《心情万花筒》。我们来看看是什么样的内容。还有目录，这边直接进到心情调色盘。如果可以看到每个人心情的变化，可能会是什么样子呢？今天花花很早就起床了，陪着奶奶到公园散步。花花好乖哦。奶奶摸着花花的头说，听到奶奶的赞美，花花心里感觉甜甜的，心情也变成温馨的粉红色了。所以你看，花花的心就像这像一颗一颗的粉红色的心一样，很开心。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啊？在文字的地方，你有没有发现花花旁边都有一条线？这是叠字，不是，它不只是叠字而已，不是因为它是叠字所以才有一条线，是因为花花呢是它的名字，旁边呢就会有一个专有名词的这个线，对不对？特别去强调是它的名字。在学校吃午餐的时候呢，花花帮忙把桌子擦得干干净净，将椅子排得整整齐齐。你看，像这个是叠字啊，但它并没有上面有线啊，对不对？没有旁边有线，就是因为它们不是专有名词，不是人家的名字。花花帮忙耶，很棒哦！老师在花花脸上盖了一个又大又响的吻，全班小朋友都笑了，大家的心情变成开心的黄色。所以刚刚花花的心情是什么？粉红色，心里面很温暖。然后呢，现在变黄色，心里面很愉快，很雀跃的感觉。下午花花不小心把颜料瓶打翻，还弄脏了琪琪的作品。你看琪琪这个名字旁边也有一条线哦。琪琪很生气的大叫，都是你害的。生气的琪琪变得像喷火龙一样恐怖，好可怕哦。对不起，花花害怕的哭了起来。一下子他们的心情变成了生气的黑色和伤心的蓝色，所以蓝色给人家很忧郁的感觉，很伤心很难过，叫做 blue， 对不对？然后黑色呢是什么？很幽暗，很不开心，很难受的感觉。大家赶快帮忙清理东西，并安慰琪琪与花花。分享作品时，有小朋友发现，弄到颜料的地方像一朵花耶，真的耶，好可爱哦！琪琪和花花终于笑了，心情也变成彩色的喽。所以你看，所有的颜色都跑出来了，很开心。这就是心情跟颜色的对应。再来，心情放大镜，看一看，瞧一瞧，什么心情来报道？眯着眼，眼泪掉，红红脸，跺跺脚。所以呢，上台表演的时候会怎么样？好紧张哦，你看他在发抖。你弹钢琴在台上表演的时候会不会紧张？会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听到轻快的音乐，你喜欢的阿拉丁的音乐，你的心情怎么样？会不会变得轻松愉快？会，对不对？然后收到礼物的时候是什么样的心情？开心。开心，好开心哦。那如果是跌倒的时候呢？会很难过，对不对？会哭，好痛哦。所以在不同的情况下，你的心情会有所改变哦。温暖抱抱，擦擦眼泪，不要哭，送你一份小礼物，给你一个大拥抱。请你好温暖哦。来，我帮你拿。所以如果有人帮助你的话，你就会觉得有温暖的感觉出现。如果你很伤心的时候，有人递东西给你安慰你，你也会觉得很温暖。如果你很疲劳的时候，有人为你服务照顾你，你也会觉得很开心，对不对？很温暖，都是这样子的感觉。这些都是给人家温暖的好方法。所以你心情不好的时候，你会希望妈妈怎么给你温暖呢？抱抱，抱抱，对。然后给你一些好吃的点心，抱一抱你，然后给你吃好吃的点心。好，接下来是语文爆米花，这个有难度哦。这是台语的，弹雷公落大雨，大雷公落大雨。台语讲得很烂，对不起。天地雷公创大路，是这样讲吗？囡仔惊惊要。金箔是这样念吗？台语真的太烂。四界落雨蛋糕糕，因那袂当去佚佗。天顶雷公弄大锣，四
雨沾湖湖，是这样念。他不能用那个国语来念，这样会很好笑啊。好啦，对啊，猜一猜，抽张图画看一看，做个表情，你来猜我的心情，谁明白？说对的人最厉害，所以你可以看看图，然后猜猜看他是什么情绪。这一幅画呢，是这个桂迪南吉欧克他画，吉欧克瓦特缪勒画的奶奶的生日，所以应该是欢乐的吧。然后这是谁的画像啊？你不认识他？我知道。你知道是谁？讲啊，哈哈哈哈，被我逼到角落，讲不出来。他是梵谷啊，你忘记他了？你冷静一点好吗？你看你连叉子都掉了。反骨对啊，所以呢，你就可以看完这个画作之后呢，去做一些情绪上的表演，比方说准备一些情绪卡，抽到之后这是什么？你觉得它是什么样的情绪？这是什么？你也在跺脚，生气对不对？那这是什么情绪？伤心在哭哭，那这是什么情绪？看得出来吗？手张开，然后嘴巴有笑容， yeah. 开心。对了，表情魔法书，皱着眉头消气难消，动动鼻子眼泪掉，张开小嘴微微笑，表情变变有一套。所以我们可以做这个表情魔法书，就是这样自己画眼睛、鼻子、嘴巴，然后去观察不同的表情。然后你可以把它混在一起。对啊，我觉得这个主意还挺不赖的，可以试试看。有空的时候我们再来做吧，我先把它照下来，因为现在最近太忙了。气球破掉咯，好朋友手牵手，吹起心情的气球，开心高飞乐悠悠，伤心气球缩啊缩，吹出生气的气球，呼呼呼蹦，哎呀，气球破掉咯。而且你要一边念，然后一边搭配一些动作，它这边有手牵手的动作啊，还有这个绕着圆圈这样子顺时钟方向走的这些动作，但因为我们家只有一个小孩，没有办法做这些动作，这样太奇怪。但是大人可以，大人也只有我跟爸比啊，最好是要三五个人以上吧。心情花园，让我悄悄告诉你属于心情的秘密，红橙黄绿蓝靛紫，心情花朵最美丽。你看这是怎么做的？它这个很简单的，就晕染而已。它准备那个水彩吧，然后还有。喂，这是纸张吗？一般的纸看起来好像是宣纸或是卫生纸之类的，比较软的，然后浸到颜料里面，再把它打开，就会做出像这样子很漂亮的花朵。我们可以来试试看这个，你可以卖一些伤心的花，就是颜色比较暗淡，害怕的花，生气的花，还有开心的花，不同颜色的花。很漂亮的花，这个我们可以来做做看啊，也是有时间的时候来做。他的心情秘密，看看我的好朋友，身体弯，尾巴摇，遇危险缩缩头，动物心情大不同。所以小狗开心的时候会摇尾巴，然后乌龟遇到袭击的时候会缩到壳里面，就会很害怕。然后这是蛇，蛇它遇到敌人在攻击它的时候，它也是会生气，然后会变成弯曲的状态，就 S 的样子，然后要进行攻击了。你看它看起来好可怕哦。我们来实验一下，乌龟害怕的时候为什么要躲到壳里面？你可以拿什么？拿一颗石头去丢粘土，然后呢，或是拿一颗石头丢有盖上塑胶盖的粘土，差别就会很大了。如果是有盖上塑胶盖的话呢，就是完全没有受伤；没有盖上塑胶盖的话呢，你拿石头丢粘土，粘土就会受伤。所以乌龟是因为害怕自己会受伤，它才会缩到龟壳里面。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个语文爆米花的心情转个弯，开心时唱唱歌，生气时打打球，伤心时去走走，心情转弯 ，Go Go Go！ 诶，我要请你念一次哦，你可以帮我也念一次吗？这个字好大，而且这个猪小妹跟猪小弟好可爱哦，要麻烦你来念一次，它有不同的动作，可以一边念一边做。开心时唱歌。唱唱歌，生气时散散步。哎，你在自己乱编什么？对，要看字啊。伤心时去走走。对啊，你有四张，你看不到。心情转弯 ，Go Go Go！ 对，
你有做动作吗？狗狗狗，对。那心情不好，心情不好的时候有什么方法可以让你心情转弯？可以让希望画图，可以把心情画下来，还有玩喜欢的玩具，或是找人说话。哎、欸，我们家的那个电话筒还在不在？可以拿出来讲话，对不对？看山听海，心情好。看看山，赏赏花，听听海，玩玩沙，心情多舒畅啊！这是南投清境农场的草原，好希望可以带你去。然后是台中县的新社花海，这有机会我们可以去走一走。然后这是小琉球的海湾，都很漂亮哦。看到这些美景，心情就会好了吧？哇！然后你也可以拿什么风景画来做拼图，这样心情也会变好。消气投球机，这还蛮酷的。可以自己做一个那个打地鼠的游戏，第一关就投球，这是投球的，这不是打地鼠。第二关呢，可以拿这个锤子来丢，更有趣，好可爱的那个、哦、道具哦。好心情 SPA 馆，欢迎光临。这个妹妹上面写的好心情，她的那个围裙上面写的好心情。心情店里走一走，温馨服务种类多，按摩、拥抱和大笑，心情快乐好放松、哦、然后你就可以一边听音乐，一边欣赏一些美景，看这个照片啊，或者是拼图，然后还有提供按摩的服务耶，好舒服哦。然后还有抱抱，心情不好的时候有人抱抱你，你就会比较好一点了。这里还有一些礼品，可以拿一朵心情的小花，或是闻一闻香香的味道，心情也会变好。最后是舒压区，可以投球，然后把那个愤怒给发泄出来，对不对？除了这些以外，还有没有什么好方法可以发泄你的情绪？不知道。不知道哦。你还记得我专门准备了一个枕头给你吗？对，就是发泄情绪的枕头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在那个枕头上面发泄一下你的情绪。好啦，讲完了，这本就是那个心情万花筒 The End。